大家好，本期大问题节目要探讨的大问题是：是否应当抽富人的税来补贴穷人？对于这个问题呢，可能有人听了就会觉得这没什么问题啊，富人那么有钱，对吧？挣他一个亿也都是个小目标了，你这么多钱几辈子都花不完，而我们这个社会上还有为衣食而忧的人呢。那你富人干嘛不拿点钱来帮帮穷人呢？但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可不是情分的问题，而是本分的问题。也就是说，这并不是富人抱着仁慈的善心去帮助穷人的问题，而是说法律规定你富人每挣10块钱就要分给穷人3块钱或者5块钱，这是你的本分，是法定的义务。并且另一方面，咱们今天不讨论便宜问题啊。什么叫便宜问题呢？就是说这个富人的钱来路不正啊，这个富人是个大坏蛋。那这样的话，这个问题就太简单太便宜了。我们假定富人赚来的钱都是合法合理的，都是干净钱。富人呢都是按照大家约好了的规则发家致富的，而穷人之所以没能发财，也是因为没能玩好这个致富游戏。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富人为什么又把自己凭借勤劳和智慧赚来的钱分一部分给穷人呢？这样的做法合理吗？这是一个政治哲学的大问题，也就是关于分配正义的问题。我们一方面当然不希望这个社会的贫富差距拉大，但是另一方面，我们也希望每个人自己为自己的财富状况负责，这个社会不养懒汉。那么我们真的应当为了弥合贫富差距而来收这种用于再分配的税吗？对于这个大问题，我们今天邀请了3位哲学家来提供他们的方案，他们分别是主张平等的自由主义的罗尔斯，主张自由至上主义的洛奇克，以及主张运气均等主义的科亨。好，我们首先来听一听罗尔斯的方案。按照罗尔斯主张的平等的自由主义，他是赞成抽富人的税来补贴穷人的。那有人可能听了罗尔斯的这个主张呢，就会说，罗尔斯啊，你是想帮穷人一把吧？这说明你的屁股已经坐到了穷人的那一边，对不对？你要是这么来评价罗尔斯，那可就不对了啊。罗尔斯的政治哲学首先强调的一点就是，我们要从一个不偏不倚的角度来探讨分配正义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通常我们老百姓讨论到底要不要抽富人的税来补贴穷人其实都是在讨论你到底为谁说话的问题到底你是站在穷人那一边还是站在富人那一边。这个大问题呢，通常都被我们聊成了你的屁股在哪儿的问题。我们要知道人们对于分配正义的看法通常都是带着自己的偏见的，而这种偏见呢，是由于每一个人的特殊处境造成的。简单说就是屁股会决定脑袋。那富人当然是希望少收税喽，那穷人当然是希望多收富人税喽。那如果这样的话，那这个大问题的讨论呢，就会沦为看谁的声音大权力大谁声音大就听谁的。那这样的话就没法讲道理了呀。那罗尔斯要做的一个重要工作就是去除人们的偏见，寻求一个不偏不倚的答案。这就是说呢，无论你是一个富人还是穷人，只要你是个讲道理的人，你就会认可这个方案。好，那么罗尔斯给出的去除人们偏见的方法就是他引入了一种设置，叫做无知之幕 Veil of Ignorance。这个无知之幕顾名思义，就像给人的眼睛蒙上了一层幕布，让人变得无知，不知道自己的特殊处境。这其实也就像你打扑克牌抓牌的时候，牌面得朝下，你不知道自己会抓到什么样的牌。那么被蒙上无知之幕的人们呢，他们也不知道自己会抓到什么样的牌，他们不知道自己是富人还是穷人，男人还是女人，黑人还是白人，他们不知道自己是智商高的人还是智商低的人，颜值高的人还是颜值低的人他们不知道自己是喜欢吃甜豆腐脑还是咸豆腐脑。因此呢，由于你不知道自己的特殊处境，你就不会歧视某一种人，对不对？你都不知道自己是男是女，你为什么会有性别歧视呢？同理，你都不知道自己是哪个种族，你为什么会有种族歧视呢？因为这种对自身特殊处境的无知，所以人们才会变得不偏不倚。罗尔斯把这种人们处在无知之幕下的状态叫做原初状态 original position。 在原初状态中的人们呢，由于去除了特殊利益带来的偏好，因此呢，人们仅会凭借理性做选择。好，下面罗尔斯的正片来了现在的问题在于，在这种原初状态中的人们要来设计出一种正义的分配制度，他们会怎么设计呢？答案是，如果人们有理性的话，在保障基本自由和机会平等的前提下，人们必然会避免设计出一种过分不平等的社会。为什么会这么设计呢？你想当揭开无知之幕的那一刻，他们中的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沦为那个不平等社会中处境最差的那一个。所以呢，他们在原初状态中设计制度的时候就会悠着点，就会寻求设计出一种尽量平等的社会。当然这并不是说处在原初状态中的人们就会设计出一种平均主义的大锅饭式的社会。因为这种完全平等的社会呢，它不能有效激励那些有才干的人去努力工作，去创造财富，这样其实也不利于整体社会福利的提升。因此呢，原初状态中的人们是可以接受一种不平等的，但是需要为这种不平等附上这样一种条件限制：仅当这种不平等的设置有利于提升处境最不利的人的利益，
啊，这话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啊，我们可以允许一种不平等的社会，但是在这个不平等的社会中，富足的人们有义务去帮助那些处境最差的人。听到这儿呢，也许有人会反驳说啊，我属于那种风险偏好型的人格，即便我在原初状态中的话，我还是会赌个大的，我会设计出一个贫富分化大的社会。那么揭开无知之幕之后呢，我要真的是落得一穷二白，那我就愿赌服输了。可是万一搏一搏就单车变摩托呢，对不对？确实也是有这种风险偏好型的人格。但是罗尔斯说，原初状态中的选择可不同于日常赌局啊。我们知道日常赌局总是可以重复赌，这次输了还可以下次再来，总有翻盘的机会。但是原初状态中的选择是一次性的、永久性的，是不可重复的。如果你落得最悲惨的处境，你永远没有翻盘的机会。如果我们强行类比到日常赌局中的话，就是说你把你的所有家当以及未来可能得到的所有财产全都押上了，那么面对这么大的赌局，任何风险偏好型的人格都会变得保守，他们都不希望把注压得这么大，他们都希望赌个小的，即便输了也不至于输得太惨。再就是说呢，揭开无知之幕之后，如果真落得最悲惨的处境，也不至于太悲惨。这就是罗尔斯认为应当抽富人的税补贴穷人的原因。简单总结一下，原因在于任何一个有理性的人都会拒绝加入这样一种社会，在这个社会中没有人去帮助那个处境最差的人，因为你有可能就会沦为那个绝望无援的人。归根结底，在罗尔斯看来，正义总意味着平等，在保证基本自由的前提下，不平等应当被限制在一个合理的范围内。这就是罗尔斯的方案。好，说完罗尔斯的方案，下面我们来说一说诺奇克的方案。按照洛奇克主张的自由至上主义，显然他认为不应当收富人的税来补贴穷人。为此，洛奇克甚至抛出了一个耸动的言论他说，用于再分配的税收就相当于偷盗，甚至是抢劫。任何机构都没有权利强迫富人通过纳税的方式来补贴穷人，就好像一个仁爱的小偷也没有权利去偷窃富人的钱财分给流浪汉一样。按照洛奇克的想法呢，我们不能仅仅看结果来说事儿，不能仅仅因为看了福布斯排前100名的富豪的财富状况，然后对比到路边的乞丐，于是发出感慨说这个社会是如此不平等于是一拍桌子就说要劫富济贫。这就是说呢，我们不能仅仅因为结果的不平等，反过来要求过程变得不公正。问题并不在于最富的人和最穷的人之间的贫富差距有多大，问题在于富人的钱来的是正当的吗？那么我们怎么来判定这个人拥有的财产是否是正当的呢？洛奇克给的标准就是，要么就是这个人白捡的无主之物，要么就是通过和别人自愿交换而获得的。那么只要符合这两个标准，我们就说这个人有资格拥有这些东西。那么别人有资格拥有的东西，就算是天皇老子也没有权利剥夺这种私人财产。换句话说呢，在一个社会中，假如没有人以不义之财起家，那么基于自由市场的自愿交换形成的任何财产分配都是正当的，无论它的结果是平等还是不平等。我们来举个例子就比如说 NBA 球星詹姆斯，由于他有出色的球技呢，那全球无数观众愿意花钱看他打篮球，所以他的年薪呢有将近4000万美元。这时候你不能说詹姆斯你太有钱了，你得把你的钱的一部分拿出来支援穷人。对不起，他可以自愿去做慈善，但是他绝对没有义务去支援穷人。他的财产是他和别人自愿交换而获得的，任何机构都没有权利强制他将他的财产的一部分分给别人。洛奇克之所以能够做出如此强势的断言，是基于他有这么一个前提就是人有自我所有权 self-ownership。 所谓自我所有权呢，也就是说只有自己才是自己的主人，人对自己身上的能力以及由于自己的能力而创造出来的产品拥有绝对所有权，其他任何人任何机构都无权剥夺。洛奇克说，政府向人们收税用来再分配，这意味着什么呢？这意味着政府在剥夺一个人的劳动收入，而这也就意味着政府在强制一个奴隶在进行免费劳动。为什么能这么说呢？我们来算一笔账假如我一周工作40个小时，能挣1000美元，而政府呢从中抽了25%的税用来再分配，也就是抽了250美元，那我的收入呢因此也就变成了750美元。这就相当于其实我每周只需要工作30个小时就能挣到这750美元了，而政府强制了我每周免费工作10个小时，这不就是强制劳动吗？而强制劳动相当于什么呢？这就相当于奴隶制，因为我不能自主的拥有自己的劳动力，这不就是奴隶制吗？所以洛奇克说，如果你不认可奴隶制，那你就不应该认可再分配制度，否则这就是把人当成了工具人，当成了奴隶。当然洛奇克并不排除人们基于自愿的互帮互助，洛奇克也并不是要提倡一种在财富上的不平等，不平等当然是一种不幸，但是洛奇克反对像罗尔斯那样为了平等而平等。在洛奇克看来，这种对于结果平等的一味追求，反而破坏了更大的社会公正，这就是洛奇克的方案。
好，说完诺奇克的方案，下面我们来说一说 G.A. 科亨的方案。在这里插播一段节目说明啊，大问题系列节目并不仅仅是科普或者哲普一些哲学家的观点，我们更多想听听你对于这个大问题的看法。你是否认为节目中介绍的观点成功地回应了本期大问题？或者你可以发表你认为更好的回应方案。请关注微信公众号大问题 Dialectic， 发送分配正义即可收到本期大问题的推送。我们用哲学家第一人称的方式复原了对这个大问题的研讨会，我们邀请你同哲学家们一起参与到这个大问题的研讨会之中，请投出你的一票，并在研讨会中发表你对于这个大问题的看法。好，参会说明就介绍到这儿，我们继续下半场的会议。加拿大哲学家 G.A. 科亨呢，是一个虔诚的马克思主义者。那么作为马克思主义者呢，他当然是讲求平等的。那么在分配正义这个问题上，他当然是主张收富人的税来补贴穷人的。而且他对此想得也很通透，他自认为有一套自圆其说的道理能够为他的平等主义主张做辩护。但是在科亨的思想历程中遭遇过一次重大的思想危机，他突然觉得自己以前对平等主义主张的辩护遭遇到了重大 bug。而这次思想危机就是诺奇克带来的。当诺奇克出版了他的那本《无政府国家和乌托邦》这本书以后呢，这本书讲的也就是我们之前提到的诺奇克的观点。那科亨读了以后呢，那肯定是不能接受诺奇克这种为资本主义不平等制度摇旗呐喊的主张了。但是问题在于，虽然不能接受诺奇克的结论，但是科亨发现诺奇克在道理上是无懈可击的啊。尤其是诺奇克提到的那个人的自我所有权，这正是祖师爷马克思所强调的呀。我们知道马克思有一个著名的剥削理论，也就是说呢，资本家剥削了无产阶级，而剥削是不正当的，因为这是无产阶级用自身的劳动力创造出来的劳动剩余价值，却被资本家无情的剥削走了。我们看啊，马克思的这个剥削理论和洛奇克的自我所有权共享同一个理论前提，那就是我对我自己身上的能力，包括劳动力，是拥有绝对所有权的，别人是无权剥夺的。那么科亨作为一个坚定的马克思主义者，如果他接受自我所有权这个理论前提，那么他就必须接受洛奇克的结论，也就是说，人与人之间因为各自能力的不同而发展出来的不平等就是没有毛病的，因此平等主义的主张就是错的。这就是科亨从洛奇克那里遭遇到的思想危机。遭遇到了这次思想危机以后，科亨真是寝食难安啊。他碰到那些左派的学者就会问他们，同志们，面对洛奇克的论证，你们怎么能睡得着觉呢？科亨为此苦思冥想了20年，试图解决这个从自我所有权推导出不平等的逻辑。那解决方案无非是要么放弃平等主义，认可人与人之间的不平等，要么就是背弃马克思主义关于自我所有权的信条。那起初呢，科亨不愿放弃自我所有权这个前提，但是认为自我所有权和平等主义的结论是可以兼容的。不过后来呢，他发现从自我所有权推导出不平等的逻辑实在是太强大了，最终为了捍卫平等主义，他不得不放弃对自我所有权的坚持。其实啊，科亨在这里也是受到了罗尔斯等左翼自由主义者的启发。还记得我们之前介绍罗尔斯学说的时候提到的无知之幕吗？罗尔斯为什么要在探讨分配正义的时候让人蒙上无知之幕呢？是因为揭开无知之幕之后啊，你得到了种种好处，有很多是武断的、任意的。简单说，也就是运气带来的。就比如说你出生的家庭，就比如说你的天赋，这些是你凭借自己的选择和努力而得来的吗？并不是，这就是莫名其妙的摊在你身上的，这不是你应得的。而这个时候，洛奇克跑过来说啊，一个人凭借自己的能力而创造出来的产品就是绝对属于他自己的。但是请问，你的这个能力本身是你应得的吗？并不是，就是运气带来的。有的人天生能力就很强，有的人天生能力就很弱。有的人生来就长得漂亮，有的人生来就长得丑，有的人出生在北上广深的中产阶级家庭，有的人出生在老少边穷地区。请问这些是通过自己的后天努力和选择能够改变的吗？这些不是出于自己选择而遭遇到的运气因素，真的属于自己吗？凭什么？对吧？我们要问凭什么？一个依凭武断的运气进行资源分配的制度，它能是正义的吗？科亨认为，一个人不是出于自己的过错，或者不是出于自己的选择而过得没有社会上其他人一样好，那么这个社会的分配制度就是不正义的。这种主张，我们把它叫做运气均等主义。科亨对于分配正义的诉求，就在于把这些武断的、任意的运气因素给排除出去。我们还是拿 NBA 球星来举例子啊，詹姆斯每年挣4000万美元，
如果这全是凭你后天的努力而得来的，这没有任何问题。但是我们来设想另外一个名叫杰克的篮球运动员的故事。杰克和詹姆斯一样热爱篮球，杰克和詹姆斯一样努力，他甚至比詹姆斯更加努力。他每天凌晨4点就起床练球，但是杰克在联盟中的年薪不到10万美元，和詹姆斯的4000万美元比起来，请问这是因为杰克不够努力吗？并不是，很大程度上只是因为杰克的身高没有詹姆斯高。请问身高是可以自己选择的吗？并不是，这只是运气带来的。詹姆斯每年挣那么多钱，其中有很大的运气成分，那你詹姆斯就有义务把你挣到的这份运气钱中的一部分分给那些运气不好的人，这样的分配制度才算公正。当然，这种运气均等主义，它的思想源流更多是来自于罗尔斯等左翼自由主义者，但是科亨比左翼自由主义者主张了一种更为激进的平等主义。因为左翼自由主义者主张的机会平等呢，它仅仅纠正了人的一些社会劣势，但并没有纠正人的先天劣势。而科亨主张的运气均等主义，它不仅要调控人的一些后天的不平等，就连人的一些先天的禀赋方面的不平等也要调控。当一个人遭遇到不是自己能选择的好运或者厄运的时候，这份运气因素应当由整个社会的所有成员共同分担。当然，如果把这份运气因素也纳入到再分配的范围内的话，他所要求的再分配的力度，那可就比左翼自由主义者所主张的力度那就大多了。这就是科亨主张的运气均等主义的方案。本期大问题节目要介绍的3位哲学家关于分配正义的方案已经介绍完了。简单总结一下，罗尔斯的方案是一种平等的自由主义的方案，他赞同应当抽富人的税来补贴穷人，理由是如果人们去除掉因为特殊处境而带来的偏见，那么理性的人就会避免设计出一种过分不平等的分配制度。洛奇克的方案是一种自由至上主义的方案，他认为任何用来再分配的税收都是不正当的，因为人具有自我所有权，在此基础上人们创造出来的产品都是不可剥夺的。科亨的方案是一种运气均等主义的方案，他会主张比罗尔斯更大力度的财富再分配，因为正义的制度会排除一个人不是出于自己的选择而过得没有其他人一样好这样的运气因素。今天介绍的3位哲学家提供的方案，你更认同哪一个呢？欢迎你也同这些哲学家们一起参与到对这个大问题的讨论之中。他们的看法发表完了，现在轮到你来发言了，请投出你的一票并发表你的看法。